不用关掉水险，不用关掉网路，也不用关掉任何的通知，也不用进入省电模式，就能大大提升续航力。聊天我练。那我们上次 iPhone 14最后1个月的评测里面，我们分享出关于这一次，不管是 iPhone 14啊、14 Pro 或是 iOS 16里面有很多耗电或是一些 bug 的问题。那就有很多观众私讯我，跟我分享一些他们提升续航力的方式。那我们这边有加入很多不同的讨论啊，然后大家一起尝试很多不同续航力提升的方式。那我们今天就把这些所有实测结果，我觉得很有用的几个方法分享给观众。这一些我就不会先提到说你要去关掉水险啊，关掉很多通知啊，进入省电模式这一些，我觉得在实际使用上会影响到你使用体验的这些提升续航方法，我们就从一些比较不会影响到你平常使用的方式，可是又可以大大提升你续航力的一些方式来教你。OK， 那首先第一点，我们就来讲更换你这个解锁萤幕的桌布。那这边的话，我会建议就是先不要使用动态的桌布了，因为其实我先前本来就很少使用动态的桌布。那你使用动态的桌布，每一次萤幕亮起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动画要进行的话，自然就非常耗电。这一点呢，跟你在实际使用上其实是也没有一个很大的体验的进步。所以你在选择桌布上面呢，就尽量选择暗一点或是全黑的桌布啦。那当然，现在 iOS 里面它有设定功能，可以让你在设定水险萤幕的时候关掉你的桌布。可是我觉得很多时候我们在想使用桌布的时候，可能就是想展现一些自己喜欢的图片或家人的图片什么等等。那这种情况下，刻意去把桌布关掉，好像就有点可惜齁。那其实我们知道，从 iPhone 12系列开始之后，所有他们全线的手机都是使用 OLED 的萤幕。那当然，在旧一点的 iPhone 10啊，或是 4S 啊、4S Max 这些在当年比较高阶的手机也是使用 OLED 的萤幕。那 OLED 萤幕它的特点就是，当它在你使用全黑的桌布，或是在画面显示全黑的时候，它那个部分的画素是关掉的。所以你自然可以想象嘛，如果你在萤幕的整体里面有越多黑色的像素在上面，就代表它会省下越多的电。那至于是不是要使用动态啊，或者说你可能要比较鲜艳的桌面，其实你也可以把它换在你平常主画面的时候再使用啦，看你要不要那么极端的去调配。我个人觉得其实稍微深色一点啊，或者它整个桌布可能呈现出黑色像素比较多的这些选择的桌布，其实就有非常大的帮助。好，那下一点我们就来讲设定深色模式齁。那这个跟刚刚的桌布的道理是一样啦，那可是这个是在更深层所有App 或者说应用程式，如果它都有资源的情况下，那你开启深色模式，它在进入这些 App 啊，或是你是浏览网页的时候，它就自动也会进入深色模式。那我刚提到的嘛，黑色像素就会省下更多电。那如果你平常在日常使用的时候，也是更多使用的情境下都是显示出黑色像素的话，那自然它整天省下来的电力也会非常的可观。OK， 那下一个我们就来讲到这个萤幕亮起的次数。那其实，在先前的 iPhone 他们都会有一个设定，就是在你拿起手机的时候，它会自动亮起萤幕。那这个我觉得在先前可能没有水险萤幕的时候，算是一个蛮必要的功能。如果你想要拿起手机的时候，它就可能自动进入 Face ID 解锁，或是显示一些你现在有的通知给你看的时候，其实算是非常的方便。那现在如果你也升级到了 iPhone 14 Pro 或是 Pro Max， 那它里面有水险萤幕的功能。那其实，在水险萤幕的情况下，你有任何通知，它都已经会显示在下面。那甚至你只是要看个时间，也是随时可以看得到。所以，如果你也想要更省电的话，你就可以进入设定当中啊，然后萤幕与亮度里面关掉抬起唤醒。那这个部分呢，我个人还是保持着开启啦，因为我的习惯是抬起来就自己解锁手机啦。可是如果你把它关掉的话，其实你就是多一个步骤，收拾去点一下而已，还是蛮方便的。那如果你这样每天抬起啊唤醒萤幕的次数真的是非常多的话呢，就可以斟酌一下使用，看是不是要关掉这个功能。OK， 那下一点就是键盘回馈的部分。那这个有分声音还有震动回馈哦。那现在在新的更新里面，你可以开启键盘的这个回馈震动。那这我一开始它本来是预设开启，那我一开始也有使用，可是我发现它对电力的影响是蛮大。那这个是第一个缺点。那第二个缺点就是我发现它在震动跟你在平常输入的时候，现在有可能 iOS 16还有一些小问题，所以会造成它输入的时候会有一些缓慢。那这个其实也影响到使用的体验。那既然在使用上的体验也没有那么好，那又增加耗电的话，那我就建议你可以去把它关掉。那关于这个部分呢，关掉之后，在续航力上的进步也是很多观众有实际分享。那这个当然也有别于你每一天有多少的时间在打字啊、回讯息啊，或者使用键盘，那这个也会有更大的差距。好，那下部分就是 5G 的地方吼。那我相信很多人现在真的在用 5G 的人算是偏少数啦。但我发现，就算你只是使用4G 的电信资费，那还是建议去调整一下这个设定。那就在设定里面的行动服务选你用的号码，然后在里面的语音和数据的设定中选择4G。那先前的预设是在可能5G 的自动模式。那理论上在这个模式下，如果你的支配方案是只有4G 的话，它理当不会去用到5G 的部分，应该不会造成更多的耗电。那这个部分我在 iPhone 13啊，或是 iOS 15的时候也没有去动它，那也没有造成更多的耗电。但是到了 iOS 16之后，很多
多人发现这个部分其实是会影响续航力。那这个也不太确定是说它在 iOS 16的更新里面事实上有什么调整，或是基本上就只是一个简单的 bug。那不管怎么样，我认为只要你没有用5G 方案的话，那就把它关掉，其实对你也没有任何的风险。OK， 那下一个部分呢就是 iCloud。那这边分成2个部分。那第一样是在行动数据的地方，你向下滑就可以看到 iCloud 备份的地方。那这个真的非常的耗电耗费很多的数据量，先还不说。我自己的话，我是习惯如果要备份的话，就是插上电，还有使用 WiFi， 就是在你一个回到家的情况下再来进行备份。那这种时候你在家已经插着电了，你就不太会去担心它是不是很耗电的问题。但如果你在里面的设定你是有开启允许使用行动数据来自动备份的话，你会感觉到手机的电量有点像是流水一样在跑。那上面的 iCloud Drive 的部分呢，是我自己个人常常在外面使用啦，一些处理工作档案文件什么等等，所以我会开启。那毕竟它的用量不是到那么大，我也不是随时在更新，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就还好。可如果你真的也没有使用的话，那就把它关掉，一样是会有帮助。那再来就是在照片设定中那这个也是一个吃电怪兽。你滑下去，如果你看到这个行动数据的地方，那这个也是常常造成很多人手机发热和耗电的原因。那尤其如果你今天可能去旅游，常在外面拍照拍影片的话，那你边拍还有马上备份，你想象这个数据量常常一直在跑，非常快的就会发现手机整只就在发热。那加上它数据一直在上传的情况下发热，然后这个两者相加在一起，对续航力的伤害是非常大的。那我个人建议除非是真的非常必要，不然就不要开启。如果你今天在外面旅游，你觉得说你想要随时进行备份，那你可能插上行动电源，可是也要注意到这会随时在充电又随时在传输的话，这个是非常伤电池的。那如果你关闭的话，你还是可以等到可能你回到饭店或回到家的时候开启 WiFi 再来进行备份，这也是可以，相对起来也会省电很多。OK， 那下一点的话就是通知，那这个算是老梗那我这边也不是建议你要关掉所有的通知，我觉得那样太不符合人性那我发现很多人其实在这个部分其实是全开的，就是他所有下载的 App 他都没有去进行通知的管理。那其实有非常多的 App 会传很多垃圾讯息给你，或是不必要的东西给你。那这个除了很恼人之外，其实它也是非常的耗电。那请可以到设定中，然后通知选项，然后花点时间去看看里面所有的 App 哪一些是要关掉，或者在一天使用的通知之中呢，你可以去检查去过滤说，哪一些的 App 你其实根本也完全没有必要看它的通知，就到这边去把它关掉。那这些都是非常耗电的地方。OK， 那下一点我们来到隐私权与安全性那这个在设定中的隐私权与安全性，你可以关掉分享 iPhone 与 Apple Watch 分析。那这些分析数据当然是对它的服务品质或使用品质多少可能会有点帮助啦。但是这个除了会运用到小部分的处理效能之外呢，它也会去上传这些资料，所以这两者相加在一起当然是会耗电那如果你的需求是在最不影响平常使用的情境下，又要提升续航力的话，我觉得你就可以斟酌去把它关掉，因为真的对我们平常使用是没有什么帮助。OK， 那下一点就是重置网络，这个也是很多观众分享很有效。那我自己也用这个，也觉得非常有效因为我们很多人在换新机的时候，我们都是从旧的装置直接让它备份还原到新的装置，或直接进行装置对装置的传输。有人可能是从 iPhone 10 iPhone 11，那有人可能从更旧的 iPhone 6 iPhone 7传输上来，所以这样把很多旧有装置的设置直接复制到新机上来，多少会造成一些使用上的缓慢。那当然最完美的状况是买新机就是当成一个新机设置，可是这样你资料要慢慢的去加回来，然后很多 App 要重新的去备份什么，其实也是非常的麻烦。那所以呢，我觉得重置网络算是一个比较可以接受的范围内。那你这边就是要记得，很多你有设置的 WiFi 的密码这边都会全部被洗掉，所以就记得你家里几个重要的点或你工作的地方的 WiFi 的密码你都还记得，然后再来进行重置。OK， 那下一点呢，就是不要使用测试版的软体。那这个听起来很像是废话，可是你们不会相信说我有收到多少次的讯息，有人问我说掉电很严重怎么办？那跟他来回对了几分钟之后，然后他才说他使用的是 beta 版的 iOS， 就是因为他想要玩新功能。对，那所以任何使用 beta 版的这种情况，一定会造成你的手机比较耗电。那这个已经是应该大家基本上都应该知道的一个资讯啦。如果耗电对你而言真的是很重要的话，就真的不要使用 beta 版的 iOS。那再来我们再讲一些比较极端的方式那像是全天候开启你的低耗电模式那这个在电池设定里面你都可以看到怎么去操作。那这个是我有时候在外出的时候可能会这样做。我知道我今天这一整天我可能没有带行动电源同时又会拍很多照片的话，我可能就在一天一早的时候
候就先开启这个模式，所以这个也不是代表说你需要随时这样开启啊。那另外就是在解锁萤幕小工具的时候，就尽量不要用，因为这边我觉得有些时候它当然是有它的方便性，可是如果你选的那些小工具是有一些资讯常常要更新的话，那这种时候它也要去进行资料的传输，自然也会比较耗电，或者它的画面要去跟动。但毕竟很多人买可能 iPhone 14 Pro 啊 Pro Max 就是为了随显萤幕跟它这些新功能，那或者是更新到 iOS 16也是为了使用这些新功能啊，所以我觉得这边你可以斟酌一下，也不一定要那种极端的方式去用它。OK， 那下一个当然就是关掉水显，这样在一整天下来呢，应该会有将近10% 的进步。那我这边讲的是大概0到100，可我们通常都不会用到这么极端嘛。但是这个部分我觉得也是可以斟酌使用啦，要不要开或要不要关，也是看你今天的使用情况。像我有一天在外面，我那一天知道我要拍很多照片，那可能早上开始在拍的时候，然后就发现手机掉电严重或开始发热，那在那个当下我就把水显萤幕关掉。在那一天整天下也是一个很有感，它的续航力是有进步的。可是我平常的使用情况下，我还是会把它开启，因为我觉得我买这只手机就是为水显萤幕嘛。如果要刻意担心续航力而不去用它的话，那这样我干嘛去买这只手机？那再来呢，就是如果你现在还在观望要买哪一只手机的话，我个人讲这个也有点像是废话，跟就是去买大一点的手机，因为我们工作室里面有实际使用 Pro Max 跟 Pro， 那它的续航力还是有非常大的差距。那尤其现在又有水显萤幕，加上这个 A16，其实没有非常稳定的情况下，你在续航力上面的感觉其实是比很多旧的机种来的都还要差。那这种时候，如果你又再去选择比较小型的手机的话，对这个续航力的感觉会更明显。所以呢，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是使用 Pro Max 的机型，也不是我真的很依赖大萤幕，或者我很喜欢那么重的手机，就是我真的需要它的最好的续航力。那这部分你就可以大概斟酌一下。那或者是你真的很多其他的水显啊、相机啊这些功能你都不是那么在意的话，那可能14 Plus 也是一个蛮适合你的手机。那这边你可以再自己思考一下。OK， 那如果你们关于这些续航力的这些进步啊、调整啊、功能，你们有什么其他的建议的话，欢迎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分享。那如果再有什么其他更有效的方式的话，我也可以再拍第2集跟大家讲，有什么其他增进续航的小技巧。OK， 好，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我是苹果爹，我们下次影片见，拜。